好，这里加中了吗？直接推了，哇，这个直接推了。好，我们来看 C 啊，选择了call，非常非常好。各位亲爱的球迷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大鹏说球。今天我们带来华人美女排手 C 啊，在哈斯勒娱乐场上的精彩表现。 这集视频也是整个系列的最后一集视频，在视频的结尾，我们会看到西亚整个系列的成绩单。好，我们来看牌。西亚赛道门外拿到了九十杂色，一个不同花的结构连招，面对加注选择了靠。三位选手打翻后，才是来到了七百二十刀，翻牌九勾八三张红心。 西亚拿到了一个中对两头要顺，但是顶着天花面也没敢动。A 勾顶对顶踢，在最有利的位置主动下注一千刀。前位选手 fold 料到 CR，CR 这手牌可靠可 fold 都是没问题的。现在的两头要顺，如果摇到一个红心的顺子啊，牌面单张成花，这个顺子就不够了。 所以说这里call和 fold 的选择比较接近，现在想一下选择了call，我们来看转牌，转牌一张黑桃 K， 没有改变双方的胜负关系，两位选手过得很快，和牌一张红心七，这样的话现在拿到了顺子，但是牌面单张成花了，现在只有抓鸡的能力，没有进攻的能力。 两位选手都是选择了够牌，西亚成功收池。这种情况，西亚已经至少是出现了三次了啊！就针对这个戴黑眼镜的哥们儿啊，边打边中，然后合杀对手。西亚在 hijack 位拿到了勾九杂色，加注到200刀。 庄位的 A 十杂色三败出来，这个三败它是一个 bluff， 小盲位的 A 勾选择了靠。枪火家一位选手的 A 二杂色也是选择了靠，这个防守的范围就比较宽了啊。我们来看翻牌，九九八 ABB 彩虹面。 西亚拿到了一个明三条，胜率攀升到 96% 很快的选择了过牌，在隐藏自己的牌力，因为这个翻牌面是顶着攻对面啊，出了抽顺，但是没有出抽花，所以说总体来说还是比较安全的，空一条街问题不大。反而是主动打的话，不太好找到客户。庄位选手也是翻钱抢到顶端牌力的一方啊，这里 C 败一枪，下注1600。 这个 A 十啊，也是阻挡了对手一些带十的组合，比如说九十啊、十勾这样的组合，那下注一条街问题也不大。一加 fold 牌，我们来看 A 二。A 二应该是扛不住了。这个 A 二如果选择靠的话，转牌基本上要无脑 bluff 了。如果说不去做 bluff 的话，靠下来的话完全没有任何意义。好，这里加注了吗？直接推了，哇，这个直接推了。翻前扣三败，翻后 A B B 的面，过牌以后直接打出了一个过牌 all in。 哎呦，这样打出来的话，特别像有九。有九的话 ，CR 的勾九 T 角够不够呢？如果是八九，那不会这样凌空推 all in 的啊。如果是九十的话 ，CR 的勾九是领先一个身位。如果是 A 九的话，基本上是 A 九同花。那 A 九同花的组合只有一个了。还有就是 CR 要判断一下对手的实时勾勾会不会在这里直接推掉。 如果会的话，这个牌就 B 接了。
前面打的都是稀松平常，这里直接是推劳累。好，我们来看 Sia 选择了 call， 非常非常好，对手直接是 drawing dead 的了。协商跑两次，跑二十次，结果都是一样的，然后对手还是希望能够跑两次有些机会，转牌一张黑刀七，合牌一张八，那无所谓啊，两次跑马都是 Sia 收。西亚和对手说了一个谢谢啊，这个谢谢真的是有点诛心啊，但我相信西亚是真心去说的，只是对手心情不会太好，这时候听到不知道是什么感受。如果我是西亚的话，我会读对手是一个超对的组合，或者是两头凹顺听顺失败。这哥们直接被清掉了，人还在这边傻傻的坐着，很难受。这个牌崩掉真的是，就真的是太愚了，晚上睡觉都会被自己愚醒的那种。他觉得CR过了，那最起码还有番前加注的选手啊，你这样去推 all in 的话，推两家我觉得太难收池了，而且即使你收池，长期打下来也不可能是正一 v， 就是你可能胜率很高，但是你赢个七八回输一回的话就没了啊。好，现在在大盲位拿到了 kings， 300-800刀，希望留下更多的选手打翻后，或者是给其他选手一些加注的机会。我们来看枪口夹一位的勾圈 call， 发套费的八九黑桃。He's going to make the call as well. Yes. 选择了 call， 彩池来到了2530刀。我们来看翻牌。二圈五，两张方片。下的 kings 不出意外的是一个超对。这个面上是高频小注 CBET， 一方面让所有的抽花付出一些代价，另一方面啊，自己并没有拿到带圈的组合去找一下圈。那勾圈选择了 call， 我们来看转牌。转牌一张红心四，没有改变双方的胜负关系。那对手拿到 A3 的话，在翻后是一个听卡顺，所以说这里几乎不用去考虑，还要把对手的范围放在有圈的组合和抽花的组合上。CR的 Kings 并没有方片的组合，所以说没有任何方片的信息啊。下注3000刀，这个下注可以留下圈叉，留不下抽花。番前是一个三败彩池，虽然说三败尺度并不大，但是我相信对手拿到两堆的组合还是很少的。有没有按三条的组合？这个是有的。Queens 五五，这都是有机会的。二的话相对来说比较松啊。对手明着弃掉了自己的顶对，对西亚的形象还是很信任的。西亚这里很调皮啊，好像别人问他是什么牌，他说是按三条。这无所谓啊，这个别人问你的话，其实打直播桌有的时候这个乱说一下还是挺有节目效果的，但是也会让你的形象变得不是那么好。西亚在大盲位拿到了圈十杂色，选择了call。大家的手牌都是比较脏的啊。翻牌圈四五两张草花，如果大家打的这个入局率都很高的话，那就证明手牌质量比较一般。手牌质量比较一般的话，翻后就要谨防两对。比如说这个翻牌面啊，有四五两对，但是圈四圈五的组合就不是很多。但是当大家打成大乱斗的时候，你就要去担心这样的组合。六七主动下注450刀，
那顶队啊，从一个后门顺选择了靠到西亚的圈十，目前西亚的胜率是最高的。好，选择了靠，彩池来到了2130刀。我们来看转牌，方片六，这样的话六七变成了一个带队，两条顺，选择了控十。圈三也过，合牌一张红心十，西亚拿到一个顶两队。在前位采取一个 check call 的策略，那这手牌肯定是收池了。这里一过啊，胜率巨高。好，大家都是选择了过牌，西亚成功收池。这里大水上以后是求稳了，不在乎这个小彩池了。再打出来的话，别人加注，如果不是这个两队以上的牌啊，很难打出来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系列最终的成绩单。西亚的马亮是排名第一，64200刀；马亮第二是36770刀。VPIP 西亚是排名第一，56%，扛起了 VPIP 的大旗。那最紧的也有26%啊，总体大家的这个入局率差距还是很大的。番前加注情况，那西亚是22%，超级松胸。最终西亚是大魔王，整个系列盈利最多的选手，47570刀，那化身了女版的汤姆·多万。那盈利第二是10890刀，输最多的是42340刀。